猫眼睛流褐色分泌物。猫咪眼睛流褐色分泌物，也就是泪痕重，导致泪痕重的原因有很多。一是平时的饮食过咸，导致猫咪盐分摄入过量，多余盐分只能从泪液排出。二是猫咪眼部可能出现了感染，导致眼部发炎和脓状分泌物增加。三是猫咪患病导致，比如杯状病毒、化脓性结膜炎等。四是猫咪上火导致的，比如平时猫咪的食物过于油腻，铁饮水量极少，甚至不爱喝水。